重生回选飞燕的那一天，我在眉心点了颗克夫痣。国师抬起我的脸，刚想宣布我为天命太子妃，却愣住了，只因他看到了那颗一夜之间多出的克夫痣，他只好退而求其次，牵起我身侧白银雪的手。面对我的成全，萧婷却沉了脸。看到他的脸色，我才知道他也重生了。前世他为了白银雪将我赐死时，曾许诺若有来生，定不负我，只是他从未问过我还愿不愿意。国师高声宣布：太子少妇白重泰之女白银雪，文昌入命，清贵天成，堪配东宫。国师的话引起了满殿哗然，谁也没想到选妃宴前3关，家世、样貌、才学，样样逊我一筹的白银雪，竟在这最后一关观相中赢过了我。皇后脸上的笑容僵了一瞬，选妃宴前，她曾让国师私下相看过。国师明明说，平西王之女沈黛眉，凤阁天成，坤仪万方，有贤后之姿。怎么今日到了殿上，却换了人选？难不成是新月白银雪的太子暗中动了手脚？是了，昨夜萧婷还闹着非娶那个病秧子白银雪做正妃不可。皇后侧目看向萧婷，可令她意外的是，此刻萧婷却沉着脸，眼底没有半分娶到心上人的喜色。难道太子终于明白了，娶沈黛眉才是明智之举？皇后感到欣慰，缓缓开口道：今日又劳你为太子推演，不知可曾歇息妥当？若是神思损耗过甚，不如改日。殿中气氛骤紧，国师额头渗出细汗。皇后这是在怀疑她被曹贵妃收买，泄露了待选贵女的命格。她同情地看了安分跪着的我一眼，她本想帮我保守秘密，有我日后姻缘一线生机，可皇后的眼神如刀，国师只能深深叩首，诚惶诚恐道：臣不敢欺瞒娘娘，可另一位候选贵女沈黛眉小姐的面相坏了。皇后问她这是什么意思，国师顿了顿，头压得更低。沈小姐的眉心一夜之间多了颗白虎痣，这白虎痣也就是民间俗称的克夫痣。话音刚落，满殿皆惊，世间竟有如此蹊跷之事。萧婷将克夫痣这3个字在唇齿间碾过，目光落在我眉心，审视之意更甚。皇后也蹙起了眉，竟是嬷嬷立刻得令上前。那嬷嬷朝我略一欠身，便拿起帕子用力擦拭起我的眉心。她动作粗鲁，我却丝毫不慌，只因这颗痣并非画笔所点，而是我用小刀划开皮肉，刺入朱砂，再用银针细细缝合好的。不多时，嬷嬷便发现，哪怕是进了水，反复擦拭，那点朱红仍像刻入骨髓般，怎么也擦不掉。尘埃落定，萧婷终是把象征着太子妃之位的玉如意放到了白银雪手中。只是比起白银雪的激动，萧婷的淡定里竟透出了几分心不在焉。与此同时，我的克夫之名飞出未央宫，响彻京都。曾经对我限度交加的贵女们，如今看我的眼神只剩同情。她们窃窃私语，声音不大，却句句直往我耳朵里钻，都在说什么可惜了平西王府的嫡女，被国师批了这样的命格，这辈子怕是没指望了。别说太子，怕是连商贾之家的庶子、街头的贩夫走卒都不敢娶我了。我配合地缩了缩肩膀，装出备受打击、伤心欲绝的模样，劝怕下的嘴角却弯了弯。他们不知重生回来，在我这里，克夫就等于忘自己。落选后，我走出未央宫，来时我众星捧月，此刻众人却避我如晦。风吹散了方才殿中令人窒息的余温，我站定，回头望了一眼这座仍巍峨矗立的殿宇。上一世，我本该成为它的主人，却死在了萧婷登基的前夜。为了给白银雪腾出皇后之位，萧婷纵容白银雪使计，坏我名节，又在白银雪纵火烧毁我的宫殿时，做了那个亲手锁上大门的帮凶。后来毁容还失德的我，奄奄一息躺在榻上时，终于等来了萧婷的废妃诏书。他说沈氏买通国师，命格造假，并非天生奉命，而是祸国灾星。我不甘地看着他，迟迟不肯闭眼。萧婷眼里闪过一丝不忍，他说：阿黛，我知你爱我入骨，为了我连命都可以不要，但这一生我已许给了银雪，若有来世，我定不负你，我会许你皇后之位，让你成为全天下最尊贵的女人。离开前，萧婷看着全身没一块好肉，痛苦不堪的我，终是给了我一杯毒酒，那已经是他对我最后的仁慈。我眼前不知何时蒙上水雾，抬起头才发现天空中悄悄下起了雨。然而此刻的我归心似箭，根本不在乎有没有雨。我走进雨里，
迫不及待往宫门赶。一柄青竹骨伞却蓦地出现在我头顶，伞下之人竟是萧婷。我吓了一跳，愣神之际，眼前之人竟向我的脸伸出手来。我下意识躲开，萧婷因我的抗拒，眼中染上微微晕色，却终究没有勉强。意识到自己的失态，他往后退了一步。萧婷指了指我的眉心，终是没忍住探寻：是不是有人为了太子妃之位害了你？沈小姐，但说无妨，孤会为你做主。我被问得怔住了。前世他的心上人白银雪陷害过我无数次，萧婷都佯装不知。他说白银雪心思澄澈，满心满眼只有他这个人，不像我待在他身边，满脑子都是沈家和算计。为数不多的几次人证物证俱全，无可抵赖，他便改口道：银雪也是太爱孤了，才会这般患得患失。沈氏，你抢了他的太子妃之位，这本就是你欠他的。眼下萧婷问的直白，眸底难掩好奇。萧婷在试探我心头一紧。不管眼前的萧婷有没有前世的记忆，但当一个男人对一个女人生出好奇，便起了征服欲。若他真是重生，为了我的安危，以他的疑心之重，我更不能轻易暴露自己也重生了。我垂下眼，不敢再直视他，只摇了摇头，故作镇定道：没人害我，或许这朱砂痣就是天意吧。我的释然让萧婷眼底的审视更甚，心头的无名火也越烧越旺。在我攥紧手指，不知如何应对时，离宫的马车终于到了。我草草给萧婷行了个礼，正欲上车，忽然听到她在我身后问道：沈小姐，你相信前世今生吗？萧婷的目光焦灼在我背上，几乎要将我的灵魂都剖开。昨夜你是不是梦到了什么？我的脚步顿住了，我苦笑道：臣女是个俗人，生性鲁钝，不善思量，沾枕即眠，肯定是没有周公入梦的造化的。如果真得了此等机缘，我定要问问神仙，为何只给我点上这克夫痣？闻言，萧婷面对我时一贯的自大，让她眼底的审视与警惕淡了几分。她解释道：昨夜孤做了个梦，梦里孤曾起誓，此生定要护一位女子周全，再不教她落一滴泪。梦醒之分，孤却忘了她的脸。萧婷的声音夹杂着雨丝，竟染上几分惆怅。明明前世此时，她还是众人心中克己复礼、不丹女色的贤德储君。我松了口气，原来她把前世的记忆当成了梦。萧婷沉吟不语，仍在努力回想。想起前世临死前，她对我还算坦诚的诺言和那滴热泪，我心头一跳，连忙打断。我刻意引导道：或许那个人是准太子妃白银雪吧。萧婷脸上浮现出惘然之色，我宽慰她道：佛家讲惜缘，这个梦许是想告诉殿下，珍惜眼前人。趁萧婷脸目沉思之际，我飞快上了马车。萧婷没来得及回答，马车已在她面前走远。她站在原地，心底突然升起强烈的想阻拦的念头，可张了张嘴，萧婷却不知该用什么理由挽留。回到家，父亲母亲已然知晓我落选的事，阿娘刚拉住我的手就红了眼眶。我苦命的女儿怎么就长了一颗克夫痣？阿爹沉着脸打断了他，吩咐我跟他来书房。结果一进门，阿爹便板着脸叫我跪下。这是我长这么大第一次被罚跪。我明白这次瞒着他们贸然做了这么大的决定实属不孝，便乖乖跪了。阿爹盯着我眉间多出的红痣，言辞虽严厉，眼中却满是疼惜。胡闹！身体发肤受之父母，我瞒着你娘让你学医，是让你拿医术伤害自己身体的吗？我连忙低头认错。阿爹轻叹一声：不想嫁太子，可以想些有转圜余地的法子，何必用这种杀敌1000自损800的烂招？闻言，我摇了摇头。我凝神看向阿爹道：以我们家的家世，除非我终生不嫁，否则皇后永远不会安心。阿爹定定看着我，良久，他深深叹了口气，整个人像瞬间苍老了好几岁。我西行2步上前，握住他的手，故作俏皮的安慰道：爹这么愁，是怕得养我一辈子吗？阿爹忍俊不禁，温暖的大手扶住我道：真是个讨债鬼，何该我和你娘前世欠你的？王府的产业也就够你百家拜个180辈子吧。落选后，我本乐得清闲，阿娘却不肯放弃，仍张罗着替我相看人家。这日，安和公主萧玉容办了一场马球会，她是萧婷的嫡亲妹妹，白银雪则是萧玉容的伴读，她们仨可谓青梅竹马，一起长大。我与萧玉容素无交集，
如今京中贵女都避着我，他却专门给我下了帖子。不难想，这背后定有白银雪的手笔。白银雪如今作为准太子妃，风头正盛，我若去了，她定会想方设法让我难堪。阿娘却说，这场马球会上，今年才俊云集，是个相看的好机会，非要我去，我拗不过，只好去了。到了马球场，看到一望无际的绿野，我忽然觉得先前的抗拒是自己想窄了。曾经作为内定的太子妃，我得贤良淑德，不宜张扬，必须收起性子，只学琴棋书画，规矩礼仪。可骨子里流淌的平西王府血脉，却让我对纵马驰骋、弯弓射箭充满向往。就在我看着一匹匹骏马，心痒难耐时，阿娘适时地上件悄悄备好的华美旗装，一针一线，皆是阿娘亲手缝制。我忽然懂了阿娘的心思，相看之外，她更想让我自己走出来。我不再束缚自己，翻身上马。起初还有些生疏，等熟悉的记忆复苏，我便彻底放开了。在阿娘的呐喊声中，我挥杆夺球破门，将往日那些自以为京中贵女皆柔弱的世家公子都比了下去。萧庭到时看到的便是这样一幕：碧草连天处，美人红衣恋艳，肤白胜雪，眉间那点朱砂越发衬得我明艳不可方物。刹那间，她的心跳如擂鼓。挥杆回眸的那一刻，我整个人像朵盛放到极致的红莲，美得惊心动魄。萧庭从未见过这样的我，在他的印象中，我沈黛眉是京中贵女的典范，端庄守礼，挑不出任何错处，但也无趣。可眼前这个人却耀眼的让他移不开眼，就连心脏也跟着漏跳了一拍。直到周遭响起雷霆般的喝彩声，萧庭才回过神来。不对，我刚落选太子妃，又被国师批了克夫相，可为何看起来丝毫不受影响，甚至还很快活？难道是故意不嫁他的？这个认知让萧庭的脸瞬间阴沉。他下场时，我正在拴马，身侧有人递来一方明黄色的帕子，我以为是阿娘，刚想伸手接过，头顶忽然传来萧庭的声音：姑从未见过你这一副面孔。萧庭的声音里竟透着古怪的幽怨，我吓了一跳，连忙见礼。前世萧庭明明没有出现在这场马球会上，难道是因为重生干扰了原本的时间线？我没敢接那帕子。僵持之际，宣布赏赐的公公及时出声，解了我的围。我忙借故请辞，却没留意到不远处白银雪正盯着我和萧庭的方向。她绞着帕子，对父兄阴狠道：不就是赢了一场马球，好戏还在后头，我倒要看看这哗众取宠的狐妹子还能得意到几时。比赛结束的封赏出乎我的意料，不仅萧庭来了，连圣驾也亲临了。在我疑惑这次的马球会为何会比前世记忆中更受皇室重视时，代表拜镇一方献礼的竟是一位我从未见过的狐袍女子。那女子乌发边辫，眉目浓丽，周身散发着与京城贵女迥异的野性气息。皇帝龙颜大悦，欣然接受了她的献礼。那女子如狼般锐利的眼神环视四周，最后竟定格在了我身上。她忽然跪下，向皇帝行了一个一足大礼。陛下，今日两国进而切磋，阿日耶想讨个彩头。哦，说来听听。这位小姐竟能突破我铁勒勇士重围，英姿飒爽，只有这样的女子才配得上我威震草原的父王。我铁勒部愿以最高诚意求娶这位小姐为新爵士。我这才反应过来，我竟不知不觉间掉入了另一个陷阱。方才被我击败的那支队伍里，竟有铁勒部公主阿日娥带来的勇士。我只当是阿娘提过的外地武举人，并未放在心上。起初，白银雪等人或许只想看我不自量力的笑话，可我发挥得太好，他们便顺势改了主意，不妨推波助澜，让我出尽风头，彻底得罪阿日娥公主。难怪白银雪的兄长们今日难得没在场上给我使绊子，他们是故意的，故意让我赢，故意让阿日娥公主注意到我，恨上我，这样我就会被挑中去和亲。可上辈子铁勒部来贺其实是2年后的事了，那时我已是太子妃，因小产卧床未出，今生才认不出这位公主。前世阿日娥公主成功赢下马球赛，像挑选俘虏般选走了萧庭的妹妹萧玉荣。那晚萧庭回府发了很大的火，在书房摔了好几套茶具，仍未能改变萧玉荣和亲的命运。这一世被选中的人成了我。我本以为萧庭会为妹妹摆脱了前世的悲剧而庆幸，不成想他却猛地捏碎了手中的茶盏。皇帝顾及我身后沈家的兵权，没当场应允，直夸阿日娥公主有眼光，把这事糊弄了过去，只等明日金銮殿上响议颁赏礼毕。我正欲离开，白银雪与萧玉荣却将我堵在了看台旁。萧玉荣瞥了一眼我身后沉甸甸的赏赐，似笑非笑道：
你可知父皇今日赏你的这顶连珠罩，乃前朝同昌公主旧制，取珠联璧合之意。可惜了这宝物，你有那样差的命格，这辈子怕是无人敢娶。不如送给要嫁给我太子哥哥的银雪姐姐。白银雪咬着手中的丝帕，声音柔得能掐出水。公主快别这么说，沈姐姐心里已经够苦了，况且她也不是一定嫁不出去。虽说那铁勒不可汗是年迈了些，倒也是桩正经的婚事了。萧婷刚从父皇的御帐中出来，便瞥见了那道牵动他心绪的红色倩影，随即他才注意到一旁关系更亲近的白银雪与萧玉荣。听到白银雪唆使脾气火爆的妹妹生事，萧婷的眉头微蹙，像是第一次发现白银雪并不像她想象中那般清丽脱俗、不慕名利，也和宫中其他女人一样会搬弄是非、争强好胜。萧婷本想出声斥责二人，遇刺之物岂敢随意讨要，可话到嘴边却变了味。萧婷看向我，语气里带着理所当然的傲慢。沈小姐，今日这顶连珠帐就当姑向你借的。银雪是姑恩师之女，出自清流世家。虽说太子妃的庄宁自有宫中分例，但有了这宝物压箱，那些觉得以她的出身不配做太子妃的长舌妇，也会闭嘴。萧婷顿了顿，施舍一般说：“说不定到时候，姑也会念着你的好。替你向父皇说情，日后姑会在宫中为你留个栖身之所，让你不必临颠于世。”闻言，白银雪的表情变了。太子这话的意思，怕是想纳了我做妾。她连忙转头观察我的反应，没想到我没有半分惊讶，而是看着萧婷，露出了果然如此的表情。上辈子她也是这样。明明知道不对，可为了白银雪，总能找到理由让我退让，理所当然的把我的东西不问自取，抢去给他撑场面。萧婷对上我难掩讥讽的眼神，不知怎的像被什么击中，太阳穴突突直跳，脑中忽然涌进无数纷乱的画面。萧婷扶住额头，脸色瞬间苍白，白银雪和萧玉荣慌忙围了上去。我看着他痛苦的模样，纹丝未动，只淡淡道：“殿下想做御赐之物的主，还是等您登上那个位置再说吧。”说完，我不再停留，转身就走。然而我不知道的是，我身后的萧婷尽管头痛欲裂，视线仍死死追寻我远去的背影。恍惚间，萧婷只觉得我的背影似乎与她梦中那女子无数次绝望离开的身影渐渐重叠在了一起。次日上朝，以白银雪的父亲白崇泰为首的文官率先开口：“和亲乃修两国之好，平西王之女姿容出众，体魄强壮，命格亦颇奇特。若能以命格之威兵不血刃，届时便是我大圣挥师北上的良机。”他说的隐晦，但所有人都听懂了。我的克夫命若能恰好克死了年迈的铁勒不可汗，届时便是大圣挥师北上的良机。以我爹为首的武将们义愤填膺，一派胡言！涉及两国邦交的大事，岂能仰仗于莫须有的命格？那我大圣数十万将士养来何用？难道要靠一个女子的生辰八字去打仗？朝堂上争执声此起彼伏之时，国师出现了。他想起皇后的嘱托，压低声音道：“臣夜观天象，推演命理，沈相的命格与铁勒不可汗表面和谐，实则气运相克。”满殿一静。本朝笃信命理，无人敢当面质疑国师，以防日后被他以天意之名参一本。原本支持我爹的武将们见状也静了声。我爹孤木难支，好几次开口都被驳回来了。萧婷眉头紧锁，好几次想开口，但看到父皇态度愈发偏向应允，他又握紧了拳，到底是咽下了到嘴边的话。萧婷犹豫之际，一道懒洋洋的声音忽然响起：“儿臣反对。”众人循声望去，说这话的竟是曹贵妃所生的二皇子萧凌。这位京中有名的浪荡子，平日里只知斗鸡走狗，愁得胜券正浓的曹贵妃日益消瘦。可此刻，在满朝文武将希望寄托于一介女子的衣带时，她却站了出来。萧凌满是少年意气的声音在金銮殿中回响：“退让只会让他们得寸进尺，只有把他们彻底打趴下，他们才会真正臣服。儿臣愿领兵出征。”如此年少气盛的话，自然没得到皇帝和朝臣的支持。但萧凌毕竟是曹贵妃的爱子，朝臣们也不好当面驳斥。皇上欣慰儿子终于有了点上进心，也不忍服了他的意。
一番折腾下来，和亲这是暂且搁置了。阿爹瞒着阿娘和我在书房商议此事，直至深夜。我刚回到房间准备歇下，窗棂忽然发出巨响，推开窗，一颗青翠欲滴的李子滚落。我循声望去，借着皎洁的月色，看到一个眉目不羁、唇红齿白的少年郎正骑在墙头，冲我咧嘴一笑，竟是萧凌。我捡起李子，哭笑不得。二皇子殿下，这么晚造访我家墙头，这是做什么？萧凌翻身跃下墙头，拍了拍衣袍上的灰，熟稔地像回自己家。他隔着窗户与我平视，带着几分不忿道：沈黛梅，你知不知道，白银雪原本是我母妃给我挑的正妃，结果又被太子抢走了。我不知他为何突然找我说这些，一时不知如何接话。萧凌忽然气进半步，俯身凝视我，表情带着像是想到了什么惊天妙计的自得。所以，不如你陪我一个王妃吧。马球会上，我都看见了，你与那个白银雪相比，样样都好。从小到大，所有人都说我不如太子，但这件事不一样。萧凌笑得肆意，在这件事上，只要我娶了你，就能压过他一头啦。我彻底愣住了，这番话实在不算动听，甚至有些孩子赌气。可我看着萧凌透亮的眼睛，反而觉得他至少是真诚的。虽然嫁给萧凌和曹贵妃背后的镇北侯府结盟，或许能让我免去和亲，但我不想再稀里糊涂踏入一段满是算计的皇室婚姻。我蹙眉婉拒道：殿下，我名声不佳，你没听说吗？我是克夫命。萧凌却不甚在意地摆了摆手：我名声也不好，但这又如何？凡是和我相处过的，谁敢说我不好？我被他的豁达弄得一怔，他那双玩世不恭的桃花眼看着我时，是难得的认真。正愣之际，萧凌已翻身上墙，临走前，他又回头看了我一眼。我既然有此意，办法自然该我来想。萧凌走后，我独坐窗前，回想起前世与他为数不多的交集。上辈子萧玉荣出塞和亲那次，萧凌同样挺身而出了。他就是这样一个人，像一柄刚出鞘的明剑，宁折不弯。皇帝最终同意了萧凌领兵，不是被他的豪言壮语打动，而是因为嫁公主的和亲仪仗总得有人护送。可就是这样一支临时拼凑的100人队伍，却凭着对战机的敏锐嗅觉，成功夜袭敌营，取下了可汗的首级。萧玉荣明明是萧庭的胞妹，但萧庭揣度生意后，反而想利用皇帝对此事的愧疚巩固储君之位，选择了袖手旁观。而萧凌身上却流淌着与帝王之家格格不入的热血。我没忍住，背着萧庭，借他人之名，将家中珍藏的锁子甲送给了他。萧凌领兵出城那日，我站在人群里，轻声说了句：祝你凯旋，一定要平安回来。我以为他听不见，可他忽然勒住马，回头朝我的方向望来，咧开嘴，笑得恣意张扬，那双眼亮得像淬了星火，浑身上下都是少年人天不怕地不怕的劲儿。后来萧凌打了胜仗，消息传回京城，朝野震惊。他给我寄了封没署名的信，信上的字歪歪扭扭，夸张地说我的嘴开了光。他还特地卸了那件锁子甲，让他捡回了条小命。等他回来，要给我送当地特产以表谢意。我这才知道，我赠甲的事他早已知晓。可萧凌还是没能回来，他打了胜仗，却死在了回京的路上，说是伤口处理不及时，溃烂感染，不治而亡。彼时我正在东宫院中赏花，听到消息，手里的花枝不知为何断了。我怀疑过萧庭，萧凌若活着回来，便是大圣的战神。他不再是那个样样不如太子的闲散皇子，而是手握军功、深得民心的二皇子。他将一跃成为萧庭最有力的竞争对手。可我找不到证据，所有人都说那是意外。萧凌的棺椁回京那日，满城缟素，曹贵妃哭晕过去好几次。萧庭兄妹站在城楼上，面色沉痛，亲自扶棺。我远远跟着，只觉那天的风冷得刺骨。上一世我什么都没看清，这一世萧凌又为我站了出来，还是那样的少年赤诚，还是那样的不管不顾。他说：我既然有此意，办法自然该我来想。我却再也做不到让他一个人去扛了，因为我们有了相近的目标。如今我和萧凌算是在一条船上了。于是在他又一次翻了我的墙头，扯些有的没的时，我直接把他拽进了我家的书房，扔了一摞兵书摆到他面前。萧凌愣了愣，倒也没拒绝，随手翻开一页。我本以为他这种不学无术的浪荡子一开始不过是装装样子，谁曾想他一目十行，看得极快，偶尔停下，还指着一处认真地问我：这一战换成夜袭会不会更好？我愣住了，这人简直一点就通，
甚至能举一反三。我忍不住怀疑，他平时是不是一直在韬光养晦，还是说曹贵妃的母家镇北侯或许早就教过他这些用兵之道？不过我没过多盘问，而是直接把萧凌塞给了我爹。阿爹起初不信，一个京中有名的纨绔能懂什么兵法，但我想起前世他惊人的成名战绩，向阿爹保证道：阿爹，你信我，他一定能赢。阿爹看了我半晌，最终点了头。我爹和萧凌闭门不出，以沙盘为战场，大战了3天3夜。第3日黄昏，书房的门终于开了。阿爹送萧凌出门时，眼睛亮亮的，拍着他的肩，像在看一块不释出的璞玉。翌日，萧凌拿着和我一起修订的舆图进宫面圣。这一次，萧凌准备充分，踌躇满志，将每一处关隘、每一条补给线都分析得直切要害。皇上听完，沉默良久，终是点了头。萧凌头一个来向我报喜时，我便知我赌对了。前世萧庭虽是中宫嫡子，却一直对被他踩在脚下的萧凌暗怀戒心。直到萧凌的死讯传来，皇帝哀痛之下，罢朝15日，力排众议，以储君之志下葬萧凌，我才隐隐品出未来。或许曹贵妃才是皇帝的真爱，皇帝心中真正主意继位的其实是萧凌。消息传到未央宫时，萧庭母子都沉了脸。萧庭想按母后所言联络朝臣，上书反对，可准备开口的瞬间，他脑海中忽然闪过一个模糊的画面，那是前世萧凌伤口溃烂，倒在回京途中的凄惨死状，而那个负责为萧凌诊治的医官白轩是他的人。萧庭心头一凛，旋即镇定下来。母后提议之事，孤不能答应。回绝了皇后的提议。3个月后，捷报传回京中，这一世萧凌不再靠前世的奇袭赌命，而是堂堂正正地率领3万精兵一路北上，破关夺城秦江，势如破竹，终将铁勒部打得伏地请降。收到萧凌亲笔信时，我已在圆通寺为他祈福多日，他的字还是歪歪扭扭的。仗打完了，我来娶你了。和他漂亮的惊人的战功一点也不配。本朝佛教兴盛，香客往来不绝。这日，我在观音殿中撞见了陪白银雪来求子的萧庭。正所谓山中无甲子，我一心祈福，竟然忘了时间。看到他，我这才恍然，太子大婚已月余。我本想避开，却被萧庭的人堵住了去路。萧庭凝眸看向我，目光沉沉。沈小姐，不知你在这儿求的什么愿？我没有隐瞒，只是垂眼避开了他的视线。我平静地说：愿将士们早日凯旋，大圣国泰民安。我的话明明挑不出错处，萧庭却不买单。他向前一步，将我困在观音像的阴影里。萧庭低头逼视，声音像从齿缝里挤出来：你这愿只是为萧凌求的吧？说，你是不是想嫁给他？萧庭的话让我明白，不久前我家和萧凌走得近的事，没能逃过他的眼线。我没了退路，但也不惧，只冷冷道：佛门禁地，还请殿下慎言。萧庭眼底怒意翻涌，但看到我攥到发白的手指，半晌他终是推开半步。萧庭瞥见我全身的抗拒，眼底的光暗了一瞬，声音也软下来：沈小姐，姑最近还是睡不好，姑在想你是不是骗了我。姑还是常常梦到一个女人，但梦里那个让姑心痛到快窒息的身影，不像银雪，更像是你。我心头狂跳，正担心萧庭会不会想起一切时，白银雪的丫鬟匆匆来报：殿下，娘娘找不到你，心剧好像又复发了。萧庭看了我一眼，压低声音：不要走动，在这里等我回来。傻子才站在原地等他，他前脚刚走，我后脚便从侧门离开。萧庭回来时，殿中早已空了，他站在原地，脸色一寸寸沉了下去。半晌，萧庭指着佛殿中那尊我拜过的神像，声音平静的可怕：来人，把这神像砸了。杀时飞剑间，萧庭负手而立，吩咐身侧的暗卫道：传令白轩，别让那人活着回到京都。回家后，我仍心绪不宁。萧庭今日反常的举动，让我觉得他不会善罢甘休。可书信太慢，我只能祈祷萧凌，你千万要小心。好在萧凌把我的话奉若圭臬。出发前备足了金疮药和解毒散。回京途中，一个叫白轩的医官刚想在萧凌的药里动手脚，便被他提前不下的眼线当场抓获。人赃并获，只等回京揭发。萧凌凯旋那日，万人空巷，他骑在高头大马上，银甲轻铠，
衣袂猎猎，整个人黑了一圈，却衬得眉眼愈发锋利。沿街的姑娘们兴奋地朝他怀里扔手帕、香囊、绢花，萧凌一个都没接，左躲右闪，不像威风凛凛的大将军，倒像是条灵活的泥鳅。阿娘从我爹口中得知了我和萧凌的事，忙怂恿我道：“奶奶，你也扔一个，你扔的准头肯定好。”我攥着帕子，羞赧地犹豫了一下，萧凌的马便走远了。我扔的缀着青里的绢帕，没飞多远，正遗憾时，萧凌似有所感，忽然调转马头，俯身一捞，将那方帕子稳稳拖住了。在满街姑娘的尖叫声中，他将帕子塞进了胸口，隔着喧闹的人群朝我这方望来，咧开嘴，笑得像个终于吃到糖的孩子。我不知为何满脸通红，羞得想低下头。阿娘大惊小怪道：“乖女，你耳朵咋红了？”萧凌凯旋当日便向皇帝以军功求娶了我，然而圣意未决，曹贵妃先坐不住了。萧凌如今的声望在朝中水涨船高，他实在不愿儿子娶一个克夫相的妻子。可曹贵妃还没来得及对我发难，一个更害人的流言已传遍了京城。民间流传萧凌打仗这么厉害，是因为她是天煞孤星命，唯有命格耐克的女子才能与之相配，否则只会香消玉殒。曹贵妃自然不信，精心挑选了数名贵女，召进宫来与萧凌相看。萧凌熟悉母妃秉性，倒也不推辞，只是每位贵女和他哪怕是仅仅隔着布料的触碰，都让他如万箭穿心般疼痛难忍。可偏偏他见我时，却一切如常。太医们查不出病因，曹贵妃将信将疑，找到了国师。国师掐指一算，沉吟半晌，竟认可了民间流言。娘娘，二皇子确是天煞孤星转世，唯有沈小姐的克夫命格，方能以毒攻毒啊！曹贵妃闻言，再无话可说。天意，竟是天意不可违。我去看萧凌时，她正躺在床上装病，躲在被子里，不停叫唤着疼，声音中气十足，哪有半分病态。甚至她的被褥里还露出一角没藏好的桂花糕。哪怕荒唐至此，我仍感动于她的付出，千言万语到唇边，只化成一句：混蛋，你怎么这么傻？萧凌听到是我的声音，愣了愣，一把掀开被子，冲我露出讨赏的招牌露齿笑。你终于来了，吃不吃桂花糕？见我不语，仍是满脸担忧。萧凌也收起了嬉皮笑脸，挠头解释道：沈黛梅，今日我所作所为皆为自愿，你不要多想，没有你就不会有我的今天。这辈子我绝不负你，若负你，就让我真像我说的那样，万箭穿心，病死榻上。我赶紧捂住他的嘴，萧凌却得逞般笑了，蓦地将我的手攥紧。我和萧凌的婚事就这样定了下来，但大婚前我们几乎没有见面的机会。萧廷买通医官白轩谋害他一事，萧凌没急着向皇帝告发。殿下，白轩已经招了。萧廷买通医官谋害我，这笔账不急不算。太子一党根深叶茂，必须一击毙命。皇后那边的证据也正在收拢，继续查，把他们结党营私的底子全翻出来。我要让父皇对他彻底死心。我则在家中安心备驾，只是每日清晨推开窗，总能收到萧凌精心收集的新奇小玩意儿和吃食。大婚前夜，我睡得迷迷糊糊，恍惚间，床边压下一道黑影。我睁开眼，借着孤寒的月光，我看清了那张脸，竟是萧廷。萧廷不知何时潜入了我的闺房，他像个幽灵般站在我的枕前，垂着眼看我，眼底布满骇人的血丝。我下意识往后退，萧廷哑着嗓子，声音像从很远的地方飘来：我想起来了，阿呆，我全想起来了。上辈子我们明明说好的，今生我会好好补偿你，你为什么还要选择背叛我，嫁给萧凌？我皱眉，忍住疼痛，直视他的眼睛，嘲讽道：可是你从来没问过我是不是愿意。萧廷愣住了，我一根一根掰开他的手指，冷笑一声：你总是这么自以为是。萧廷，你错了。我冷漠地说：没有人会永远留在原地等你回头。萧廷呼吸急促起来，脸色一寸寸灰败下去。你果然早就想起了前世。我不再闪躲，目光愈发坚定。是啊，我早就知道，我永远记得册封前夜未央宫的那场大火
火是白银雪放的，而你为了替他遮掩，不仅不顾我撕心裂肺的求救，还亲手落下了门锁。萧婷的脸瞬间惨白，踉跄后退脚，竟撞翻了身后的袖墩，却浑然不觉。萧婷张了张嘴，什么都没说出来。夜风吹起帷幔，隔开了我们之间的距离。良久，萧婷才哑声道：“也是你把我的计划告诉了萧凌，就为了嫁给他。”我皱眉，别把一切都归咎于情爱。萧婷盯着我，忽然笑了，只是那笑里带着几分自嘲与偏执。阿黛，我不喜欢太聪明的女人，但你除外。你真是越来越让我惊喜了。明日，你和萧凌的大婚，我定会为你们送上一份刻骨铭心的大礼。萧婷没再说话，转身消失在夜色中。我坐在榻上，听着她的脚步声越走越远，越走越乱。大婚当日，锣鼓喧天，花轿刚停到萧凌府门前，宫变的消息便如惊雷般炸开。萧婷动手了，这是重活一世的我和她之间的较量，赌谁算得更准，藏得更深。结局是萧婷低估了我，也低估了萧凌的用兵如神。叛乱不到半日便被镇压，萧婷被压着跪到我面前时，我身上的凤冠霞帔还未卸下。她看着和前世大婚如出一辙打扮的我，眼神逐渐恍惚。萧婷眷恋般伸出手，想要触碰我的裙角，却被我嫌恶的侧身避开。她仰头看向我，眼里满是受伤与不甘。阿黛，你就这么恨我吗？连碰我一下都不愿意。我居高临下看着她，像在看一条可悲的丧家之犬。我刚重生时对你的所作所为是恨的，我恨不得在未央宫的选妃宴上就和你同归于尽。但现在我只觉得你这人无关紧要。他像被什么东西狠狠击中，剧痛使他捂住胸口，弯下了腰，声音嘶哑的几乎听不清。你不恨我了，那爱呢？你对我还有没有哪怕一丝一毫的爱？我冷漠地看着他，字字诛心。你还不知道，前世我怀过我和你的孩子吧？萧婷的瞳孔猛地一缩，震惊地看着我。我苦笑一声。那天训练时，那马突然发狂，把我从马背上锯了下去，我摔断了腿，孩子也没了。后来铁猎部公主来朝的马球会上，你怪我只因萧玉婷和白银雪走得近，就心生嫉妒，故意装病不出，害得大上输了。你的好妹妹不得不出塞和亲，你骂我是心胸狭窄的毒妇，发誓日后绝不会册封我为一国之母。萧婷的脸褪去了最后一丝血色，看到她这副表情，我冷笑一声道：今时今日，我要告诉你，前世萧玉荣去和亲，全是他自作自受。萧婷的嘴唇在抖。对不起，阿黛，你说的这些我都不知道。我不再看他，目光移向远方，声音平静的像在说别人的事。萧婷，这些我本想过向你解释的，可你永远只愿意相信你自己愿意相信的。萧婷瘫坐在地上，像被抽空了所有力气。我拔下头上的凤簪，将它握紧，一点点刺入她的心口。萧婷的呼吸越来越微弱，她忽然伸手入怀，颤巍巍掏出一物，那是一道染血的破丈服，被揉得皱皱巴巴，却紧紧贴在她心口，像藏着什么放不下的念想。她的喉咙里发出含混的声响，每个字都像从骨头缝里挤出来的。那日在圆童寺，我来是为了求大师破你的命格，爬了99999级台阶，求到仙国师门前，才换来这道符。阿黛，这次我是真心想娶你，只是一切都太晚了。我没有接，只低头看了一眼。萧婷的手抖得厉害，但仍不甘心地举着。她虚弱地问我：如果有来生？我加重了力道，冷冷打断：不会再有来生了。半晌，她悬在半空的手终于撑不住，缓缓落下。为这辈子不会再留有遗憾。萧婷死了，眼睛还睁着，朝着我的方向。处理完一切，我转身看到萧凌就站在不远处的回廊下，不知听了多久，脸上的血痕衬得她本就屹立的眉目漂亮的惊人。她还穿着与我配套的喜袍，颜色看上去却比我的更深，分不清是血还是衣服本身的颜色。我慌了一瞬，重生的事我从未告诉过她，萧凌也从不问我为何比国师还料事如神。他只是无条件的信任着我，一如我相信他。
在我不知从何说起时，萧凌忽然大步流星向我走来，一把将我打横抱起。我失声低呼，他已稳稳拖住我，下巴抵在我的肩，压低声线，带了几分蛊惑。娘子，今天大婚，累坏了吧？不累的话，我们该洞房了。他低头看我，眼底眉梢尽是笑意，再无半分阴霾。同年，皇上逊位，尊为太上皇。太子萧庭举兵谋反，事败伏诛，府中男眷尽数处斩，女眷流放岭南。皇后与安和公主萧玉容因卖官鬻爵，贪墨无数，被贬为庶人，终身幽禁。太子妃白银雪与贴身丫鬟互换身份，侥幸逃出京城，谁知半路竟撞上了萧庭昔日为筹措军饷而逼出的流民。白银雪受尽凌辱，胎儿不保，据说成了哑巴，人也不知所踪。皇次子萧凌登基，立我为后，他亲自下旨永废选秀之制。2年后，我诞下皇长子。临盆之际，宫中忽见喜鹊衔珠果落于殿檐，竟然带来满是异香，今日不散。萧凌大喜，赐名这个孩子为程佑，封为皇太子。程佑开口说话那日，御花园中玉兰初绽，春光正好。他忽然仰起头看我，眸光亮亮的，哽咽着唤了一声：“母后，我回来了。”我正在原地，旋即将他紧紧拥入怀中。这一刻，我终于相信，孩子原是随母亲的，前世那个没能出世的孩跟着我回来了。程佑3岁那年，太医院送来一名新进的哑巴医女，负责在偏殿熬制清新的汤药。她总是深深地埋着头，脸上附着一块厚厚的黑布面纱。太医属令跪在地上连连叩首，解释说医女又是遭过大火，她面部毁损严重，且因惊吓过度失了声。我坐在暖阁中，手中正翻看着大将军萧凌从北境寄来的战报。程佑在大理石地砖上摆弄着9连环，哑医女跪在地上，恭敬地将药丸举过头顶。程佑平时最爱热闹，此刻却突然扔掉9连环，发出一声尖叫，猛地扑进我的怀里。他小手颤抖地指着那名医女，把脸埋在我的衣襟里拼命挣扎。我抱紧程佑，轻轻拍打他的后背，而后冷眼看向跪在地上的医女，抬起头来。他浑身剧烈一颤，没有抬头，反而将头压得更低。我示意他放下药丸，并没有立刻让程佑服药。凡经手皇长子之药者，需当场写下所配药材的分量，以备存档。哑医女伸出颤抖的手，接过工人地上的纸笔，她在宣纸上落笔极快，似乎想要以此掩盖内心的慌乱。我接过那张药方，目光定格在一个连字上。那个连字的最后一笔带着一个习惯性的回风钩，运笔轻飘，收尾处却透着一股尖锐的戾气。那是前朝大儒白崇泰的独门笔法，讲究的是清高孤傲。前世白银雪曾以此自诩才情冠绝京城，我曾无数次看他写过这个字，那是刻在骨子里，即便毁容断指也改不掉的习惯。我盯着那个字，一字一顿地说：“你写的一手好字，只是这笔锋里的恨意太重了。”我猛地抬起手，先翻了那碗漆黑的药汤，滚烫的药汁溅在医女的手背上。她发出一声压抑的闷哼，下意识想要护住自己的脸，侍从顺势揪住她的长发，用力向后一扯，那一层厚厚的黑色面纱瞬间落地，一张被火烧得像老树皮般坑洼焦烂的脸，毫无遮掩地撞入我的眼帘。那皮肉翻卷着，唯有那双由于剧痛而瞪大的眼睛，依旧闪烁着前世那种伪善且毒辣的光。我叹息了一声：“白银雪，既然你已经成了地狱里的野鬼，又何必再爬出来现眼？”他死死咬着牙关，喉咙里发出呵呵的怪叫声，而后突然从袖中抽出一根脆柔的银针，猛地向我的心口扎来。萧凌离京前特意留给我的暗卫瞬间闪现，暗卫狠狠击在白银雪的手腕上，清脆的骨裂声在寂静的偏殿内格外响亮。毒针掉落在地，针尖泛着微幽的蓝光，白银雪瘫倒在青砖地上，大口地喘着粗气。程佑躲在屏风后，探出半个小脑袋，他眼里已经没了恐惧，只剩下好奇。萧凌回京的消息正巧此时传开，他甚至没来得及卸下银甲，就带着一身寒气和浓烈的血腥味冲进凤仪宫。第一眼就看到地上的白银雪，萧凌的眼神瞬间变得比冰窖还要冷。他反手拔出腰间的佩剑，剑尖直指白银雪的咽喉。阿黛，别怕，这肮脏东西交给我处理。我摇了摇头，走上前看着白银雪。
他还不能死，他背后还有萧庭留下来的死士。把他带下去，关在当年的东宫旧址。我挽住萧凌的手。既然他们想和我们较劲，我们就关门打狗。萧凌紧紧握住我的手，他眼底的寒意尚未褪去。阿黛，我们得小心行事。这些死士躲在暗处，始终是祸害。我点了点头。那就给他们一个自投罗网的机会。翌日，萧凌下旨去京郊祭天，声势浩大地点齐了3000精兵离京，宫中的防守看起来瞬间空虚了大半。我换上一身极其显眼的素净宫装，带着程佑在御花园里漫步。我知道，无数双阴毒的眼睛正躲在暗处窥视。夜幕降临，凤仪宫内只点了几盏微弱的残灯。白银雪被关在偏殿里，她的眼睛由于兴奋而闪烁着幽光。虽然发不出声音，但他的扭曲的笑脸仿佛在宣告，他的救兵马上就要到了。我也在等。我坐在镜前，慢条斯理地拆下头上的发簪，从首饰匣子的夹层里取出了一枚刻着平西王府家徽的兵符。今晚我要他们有去无回。子时刚过，原本寂静的凤仪宫墙头传来了轻微的落地声，数百名身着夜行衣的死士翻墙而入，他们手里平举着淬毒的弩箭，目标直指我的寝殿。可他们不知道，我早已褪去那身臃肿的宫装，换上了阿娘亲手缝制的红色旗装。我手握长剑立在廊下，火光在瞬间照亮了整个夜空。四面高墙上，无数品系来就举着火把现身。死士们意识到中计，疯狂地想要向后撤退，可为时已晚。我抬起手，猛地向下一挥，漫天箭雨倾泻而下，那些死士在惨叫声中纷纷倒地。萧凌骑着高头大马破开宫门，带着援军如潮水般涌入。白银雪看着这一幕，瘫软在地。战斗结束，我拎着一盏精致的红灯笼，一步步走向白银雪所在的偏殿。萧凌跟在我身后，手里捧着一个极其普通的粗陶罐子。白银雪由于恐惧而缩成一团，萧凌将罐子重重摔在铁笼前的青砖上，罐子碎裂，里面是一枚被火烧黑的废太子玉佩。白银雪发出了一声凄厉且沙哑的悲鸣，那是他这一生所有执念的终点。我摇了摇头。你以为他会在九泉之下等你？白银雪，他前世害我，今生弃你，他连进入皇陵的机会都没有。白银雪吐出一口黑血，当场气绝。萧凌从身后将我紧紧拥入怀中，他下巴抵着我的额头。以后再也没人能挡我们的路了。我看向窗外，晨曦微露，满园春色如故。